最近有旅宿业者反映，11月的订房业绩随着10月底安心旅游国旅补助结束一起下滑。面对着寒冬期再度降临的危机，国内观光业者决定自己硬起来，推出民间版国旅补助住宿晋级券，来对抗疫情的冲击。大家想要拿到这住宿晋级券，只要事先订好房间，并到官网登录入住时间下载补助券，届时入住指定旅宿就可以折抵500元。而且除了可以拿基本补助500元外，有些业者也另外推出加码活动，像是泰安观止温泉会馆就加码可折500到1250元。目前已经有将近400家的旅宿业者报名参加，当中也有大家都知道的连锁饭店加入，像是芙蓉大饭店、丽丽观光饭店等业者都一起共襄盛举。补助券从11月1日开始到明年年底都可以使用。不过不知道是不是因为申请的办法实在太简单，大家太踊跃报名，记者实际到官网试试看，却出现这个画面，网站直接瘫痪，根本点不进去，很多网友也哀嚎，看得到吃不到，好痛苦啊！苹果新闻网后来也询问发起人中台湾观光产业联盟协会理事长黄正聪，网站到底什么时候能修好？黄正聪只说，目前负责的同事还没联系上，目前正在修复中，不确定真正能修好的时间，请大家耐心等待。话说回来，活动一推出来，大家就这么踊跃报名，这也替许多观光业者打了一剂强心针。毕竟就有旅宿业者透露，目前的订房量连10月份一半都不到。希望透过这次联合促进的方式，延续安心旅游的国旅热潮，吸引民众出游消费。交通部长林佳龙对此也乐见其成，并透露接下来还会有纾困3.0的预算。那我们现在也通过了纾困3.0的特别预算。这个观光业啊，是一个市场经济。那如果能够由业者一起来参与，那它的这个产生的这个影响力是更大。那我们也会全面的来推动。除了会给观光业者薪资补贴外，也会推出新优惠或转型方案来帮助大家。